男人為了給妻子一個溫馨的家，花光積蓄盤下一間廢棄酒廠，並親自動手用1昆年時間將其翻新改造。內部不但裝修豪華，還有寬敞的私家庭院，甚至還配備室內恆溫泳池，簡直不要太牛掰。屋頂與外牆經過修復升級後，現在的外觀已經煥發新生。為了方便接下來的施工運輸，他們決定在後院的牆上鑿開一扇大門，這樣就能直接通往旁邊的公路。冬季的到來，大部分的雜草都已經枯萎，這也省去了很多清理的工作。不過他們還是需要先將礙事的石板給移開，接着便可以在石牆上做出標記。由於圍牆都是用石塊壘砌而成，拆除時只需自上而下逐層將石塊撬下即可。最底部的石頭個體比較大，僅靠人力很難將其撼動，於是本傑明搖來了一台挖掘機右腿，在機械的輔助下，巨大的石塊被輕鬆地挖開。完事後就可以開始重新鋪設全新的門檻。他首先在中間挖出一道溝渠，接着就可以放入鋼筋籠，然後再用混凝土進行澆筑。在等待混凝土凝固的间隙，本傑明他們篩了一些細沙，然後加入水泥混合成砂漿，用來砌住新門洞兩側的立柱。只是這一會兒的間隙，混凝土就被附近的狗子給糟蹋了。他們先把石牆上的泥灰給清理掉，再用石塊與砂漿重新砌築。得益於之前大舅哥的輔導，現在本傑明已經完全可以獨自完成砌牆任務，並且看起來效果還相當不錯。靠近鄰居這邊的圍牆已經裂開，存在很大的安全隱患，因此很有必要將其給拆除掉。拆下的石塊，本傑明用钩機把它們轉移到牆角堆放。以後重新壘砌圍牆就不用再去尋找石材了。完事後，本傑明才開着挖掘機在後院平整出一條寬敞的通道，順勢還把多餘的一些雜草灌木一併鏟除。為了提升室內的採光和通風效果，他們還對門洞和窗框都進行改造。堆放在後院的石板正好可以拿來修補門洞。經過精準測量之後，對石板進行裁切。由於沒有專業的切割設備，本傑明只好找來手拉锯和妻子一起行動。接着就可以用這些石板对牆體進行修補和加固。本傑明給客廳設計了一個超大的落地推拉門，可以讓室內與戶外空間無縫銜接。為了將門框兩邊的水泥磚遮住，本傑明還特地找來了天然石板，粘貼在門洞四周，使其看起來與整體石砌風格相統一。等待完全貼合固化之後，就可以請來工人將定制的玻璃拖拉門給安裝上去。泳池區域也安排上同款推拉門，這樣以後在游泳時還能欣賞到院內的風景。與此同時，本傑明則和妻子自己動手安裝其餘的玻璃窗。他們先用方木定出框架，然後就可以通過螺栓把鋁合金窗框給固定上去。最後再將玻璃窗給扣上即可。別問為什麼不讓工人全部代勞，問就是人工比窗戶還要貴。這其實也是許多鬼佬自己動手建房搞裝修的根本原因。為了能更加便捷地清理掉天花板上的舊漆，本傑明特地租來了一台喷砂機。有了這玩意的加持，只需要穿好防護服，然後把噴槍對準天花板，頑固的舊漆層便迅速剝落，呈現出木質的原色紋理。為了防止雨水從煙囪邊緣滲漏，他們根據屋頂瓦片的輪廓裁切了一些鐵皮，並將其固定在煙囪與屋頂交接的邊緣，形成一道防水屏障，確保雨水無法從縫隙滲入牆體內部，徹底解決了漏雨隱患。室內的舊壁爐不太符合現代的審美，所以只能迎來被拆除的命運。以前的閣樓被原房主當成了雜物房，所以並沒用制作專門的樓梯。本傑明打算將閣樓空間合理利用起來，於是他找來木材現場制作樓梯。如此一來，2樓的空間就能得到解鎖。由於閣樓地板也存在嚴重腐朽和承重不足的問題，必須進行整體加固。
本傑明拆除了一些腐朽的拖梁，替換上了全新的拖梁，然後再用胶合板重新鋪設2樓地板，確保閣樓地面平整且牢固。等忙完這些，他們才開始對1樓的地面進行澆築。經過之前的偷師學藝，他已經完全掌握了混凝土澆築的要點。為了節省馬內，現在能自己動手的活就盡量不請工人，因此接下來的地面澆築工作都由夫妻倆協作完成。